符咒就是古时的巫术，相传在皇帝时期就已经有许多人在使用。它是三一补命相巫术的根本，是修道者与上天对话的媒介与管道。然而自古以来，符咒的派别不少。现在流传于民间的符咒多半为茅山宗的派别，它是创建于汉代的茅山，也就是我们俗称的茅山道术。他们专攻的东西其实是炼丹术、符咒术，其中啊，符咒术是茅山派的代表作。但是在最初的时候，茅山的符术其实只是用来驱赶鬼魂的。到了后来，添加了一些孙武兵法，甚至是日本三伏兵法，才渐渐演变成我们现今所知道一套很有神秘色彩的那种灵能的技法。而且又在民间大家的不断渲染下，它几乎已经是一个可以呼风唤雨，甚至是抑使鬼魂的一种神奇的法术。大家好，我是王狗。对，相信大家也都有多少有听过茅山道术这种东西吧？我自己也觉得非常的酷，可是印象就仅此于顶多就知道它可以拿来加给 HPMP 之类的这样子。大家记得我之前有找过符咒师来帮我封印我的恶灵盒吧？那个时候我其实有问他一下，有没有关于招鬼的这种符咒？那结果我得到的答案就是有。所以呢，我今天就拿来了一张招鬼的符咒，我打算要来试验看看，到底这个东西是不是真的有那么神，真的可以招到鬼魂呢？这个符咒的使用方法呢，也是非常的酷。他说，灵力我已经灌在里面了，你只要把它烧掉，并且放在白开水中喝入36个时辰内，它就能把你身体的磁场转化为跟鬼魂相同的频率。还有3天呢，但你不用担心，48个时辰后灵力就会消退。你觉得恢复成原本的磁场，不会对你造成任何的影响。所以我觉得这种心情其实还蛮复杂的。我现在就要来烧了它来喝吧。药味，对，那这边呢，我就献给网购们，我就给我们进了，然后我们来看看36个时辰之后，我会不会遇到鬼吧？干了，网购们，3、2、1，我到了。酷哦，有一种，哎，我怎么觉得晕晕的、啊？是我心理作用。应该是有心理作用，这种时候会很容易有心理作用，很正常。我不知道，反正我们就照他讲，36个时辰，70个小时后会跟鬼魂同频率。但是他没有说一喝下去会有什么改变，所以我现在只有觉得晕晕的。我心里就有一个想法，我想要去一个地方看看。